4.0，凯云陪你守护全家再升级啊！观众朋友，才刚进入冬天，有没有觉得哇，前一波真的好冷哦？很多人已经觉得一冷的时候啊，又想到自己手脚冰冷，每一年都那样，手脚冰冷很难入睡，还有2个人睡的时候抢被子也很难睡得好哦。甚至还有人告诉我说，哦，夏天的时候她老公不打呼的，怎么冬天打呼声那么大声，像轰天雷一样，也担心他会不会有呼吸中止症的问题。而且大家就注意到，你看拜登这里有2条线呢。是的，就是前阵子呢，因为拜登总统呢，他出席一个公开活动，后来发现他脸颊这边怎么会出现了压痕？后来呢，白宫就证实了，因为他真的有在用呼吸治疗器在治疗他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对，所以呢，这个2个压痕呢，是因为那个背带压出来的。那大家都在想说，拜登总统常常说错话，是不是跟这个有关系？对，然后再来有墨西哥女子，她那个安娜26岁，她跟她男友开始同居之后，她发现她男友打呼声非常的大声，而且呢，已经大声到她没有办法好好睡觉，然后她就跟她男友抱怨说：“哎，你打呼真的很大声哎。”然后她男友说：“怎么可能？”于是她就把它录下来。录下来之后，她男友说：“哎呦，真的耶，我的打呼声怎么这么有趣？”后来呢，她的女友也更有趣，就把她的男友只要有空呢，把他的打呼声也录下来，录了1整年。然后呢，有个新想法，就把它放到音乐的串流平台。结果呢，每个月有15000人的听众，哎，哇！重点是还可以赚钱。后来我才想说，哇塞，打呼声也可以赚钱，那以后呢，我也要录我自己的打呼声来赚钱。为什么这样讲？因为其实我自己打呼也是蛮严重的。你这么小一只呢？对，我觉得我睡觉应该是非常优雅、非常有气质的，但是没想到我老公说我的打呼声也非常可怕。有一次冬天的，因为尤其是在冬天，我就是出外景5天4夜。那你知道外景有时候就是没有办法好好睡觉，就是真的每天只睡1到2个小时。后来回到家真的累到爆，然后那一天晚上呢，我打呼呢就像雷打声，打雷声。然后我老公说：“天哪，你的打呼怎么可以这么大声？你可不可以出去外面睡？”我说：“那你去睡客厅。”对，然后他想赶你走，结果你把他撵走。对，然后重点是我后来也跟经纪人曾经也是到大陆去工作的时候，然后因为他也发现我的打呼声真的很大声。而且你们是夏天的时候，他没有抱怨哦，他没有抱怨。到了冬天他怎么说？对，他就说你的打呼声已经大到呢影响我睡觉。他也是把它录下来，但是我都死不承认那是我的打呼声。后来他就说你要不要去做个检查？然后我就真的有去医院做那种呼吸中止症检查、睡眠检测。但是因为检测出来的数据其实都是蛮正常的，所以我不知道我的打呼声为什么会这么大声。好，来，我先问郭医师一个问题。哎，真的很多人都这样讲，甚至在网络上都有人在搜寻说，怎么夏天不打呼的，冬天会打呼？怎么会这样？一般的打呼的问题在秋冬会比较明显和严重，大部分都是因为两个理由。第一个，我们在夜间呼吸的空气它会比较冷。为什么？因为秋冬大家都也注意到，白天热，晚上冷，温差变大。那晚上呢，吸到比较冷的空气，从呼吸道这边进去以后，会造成我们里面的黏膜会收缩，热胀冷缩嘛。热胀冷缩，所以冷空气进入呼吸道，收缩起来。那第二个呢，我们在睡觉的时候，不管是侧躺或平躺，其实我们的那个气道这边呢，要有这个肌肉撑住，不然的话它会塌陷。如果说我们在冬天的时候，尤其哇，刚才好哇，那个肌肉会收缩起来，也是热胀冷缩。那呼吸的时候，如果是那个气道变窄，那出现的声音就是打呼的定义。所以呢，如果我们在秋冬的话，当然发生打呼，不管它严重度或出现的频率，一定会比夏天来得高。哇，难怪那么多人抱怨说夏天没代志，冬天擦咖啡细。而且你有一个病人是他去做呼吸检测，夏天跟冬天结果还真不一样。是啊，就是那个太太一直让他先生去做，因为他呼声相当的大。然后呢，先生我要抖后了，他就到医院去。医院检查之后，睡眠呼吸检查跟他说，就跟小扣一样。他说，还算正常的。夏天的时候是正常，在6、7月的时候，他就回去跟他太太说没代志啦，不要管他了哈。结果呢，经过大概4、5个月之后，上个月因为天气开始变冷，他太太已经被他吵到隔壁房间去睡了，他真的受不了。后来再跟他先生这个提面命，让他再去做了1次检查。结果这一次检查完以后回来，那个阴安改报讲医生说爱开刀啊，为什么？因为他的在短短的几个月之内，他的睡眠那个呼吸的一个终止的一个状况，比夏天严重许多，已经被证实确诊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因此呢，我们在夏天跟秋冬那个发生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的状况是会差很多的。哇！江医师，那你遇到的状况也是这样吗？夏天跟冬天打呼，还有睡眠呼吸中止，尤其是大家最担心睡眠呼吸中止造成的影响，对，也会比较麻烦。对，尤其是如果本身就有鼻子过敏的人，或者是说过敏长期没有治疗导致的鼻窦炎，
那鼻病其实在冬天比较容易发生严重的症状。那一般来讲，如果说是鼻子不通，产生的叫鼻鼾；那如果是喉咙空间不够，产生的叫喉鼾嘛。那如果是舌头太胖啊，睡觉压迫到呼吸道，产生的叫舌鼾。可是这3种声音听起来都赶快吗？对，不太一样。真的啊？对。那如果说刚刚郭医师讲到的这个冬天会特别严重的话，很有可能他的鼻子过敏或是鼻塞的症状是在冬天特别明显。那这时候就有可能会从之前说是正常到变成开始有呼吸中止的状况。有呼吸中止症。对。好，那怎么样知道说这只是打呼？如果我们没有去医院做检查，然后跟呼吸中止症的那个打呼有什么特异性吗？几个如果不去做检查的话，可以在家里面大家自我检视一下哈。那第一个呢，就是它的呼声，它的呼声的特色，第一个呼声很大，那大部分他的床伴就是他的另一半会说哦。这个我告诉擦西郎哈，然后通常他甚至有人会说，哎，他在门外或者在隔壁房间都听得到那个声音。我有听过这种穿墙而过的。我跟你说，在冬天的时候，我常常听到我婆婆在打呼。真的，因为我们的床就是这个料啊。真的，因为我们的床就是刚好就在正隔壁，然后呢，就天哪，晚上因为很安静，就听到婆婆。对，哦，这是第二个特色。小高，你这个呼声真的是对，这个呼声大声哎，搞不好婆婆也在抱怨啊。冬天的时候小高很吵哎，他还不讲，我还讲他。对，那这个刚才那个呼声就是一个特色，呼声是长的，它会有一个比较长的音。那第三个就是呼吸睡眠中止里面最重要的，因为在定义上面，1个小时要超过5次，每次要长于10秒，就是它。停了哦，在旁边的人会以为是不是断气了？准备做 CPR 了啊？其实没有，它10秒左右，甚至更长一点，它就继续再接。所以它的呼声跟我们一般的普通的呼声比较浅、比较短，声音没有那么大，而且比较少中断，它的特色在这个地方。所以如果假设你发觉你的呼声特别的大，而且呢，它会间歇性出现比较长时间，长于10秒左右的中断，那可能最好到医院去，像小高一样做一个睡眠呼吸检查，也许搞不好就有确诊睡眠呼吸中止症。所以中间有那个中断。对，那中断是什么？它就吸不到气了吗？对，大部分就是塞住了嘛。刚刚有讲到，有可能是鼻子塞住，或者是喉咙塞住、舌根塞住，都有可能。好，那像拜登大家知道，你看，其实戴呼吸器是很正常的，尤其呼吸中止症，医师都会说啊，你要戴一个阳阳呼吸器啊，等等的。所以他年纪这么大戴也很正常。那有一些压痕嘛，那有人就说，这个长期的睡眠呼吸中止对于我们的脑部会有什么影响吗？这个影响有很多层面哦。第一个就是缺氧本身，其实会让脑部的运作会变比较钝嘛，对不对？因为缺氧的关系。但是如果长期缺氧1天就变钝，缺氧10年，它那个脑神经退化的情形就很明显。这个就是所谓失智症。但是在失智症之前有一个叫 MCI， 叫做轻度认知功能障碍。那其实有很多长辈呢，事实上都多多少少都有这些症状，但是就要确定说他是不是真的有这个迈向这个失智的这种方向。那重点是睡眠，如果说长期缺氧，那这件事铁定要注意。那缺氧这件事情之外呢，另外一个是我们在2019年在麻省总医院跟哈佛大学其实有几位教授他们发表一篇 paper，就是在睡觉的时候其实可以达成这个洗脑的动作。洗脑？对，也就是说我们在白天运作的时候啊，那个大脑在运作的时候，有些有毒的代谢物质它会堆积在脑部。但是只有在睡觉的时候，脑脊髓液才有机会去跟这个血液竞争，进入到脑部去把这些有毒物质洗掉。那因为心脏的 pump 它可以让血液很强而有力的供应到大脑的这个养分啊，还有一些血液还有氧气的部分。但是那个 CSF 所谓脑脊髓液它没有心脏，那变成说它必须要透过呼吸的动作。对，那如果说呼吸中止次数太多，它这个脑脊髓液到脑部洗脑的这种动作就会变少，流量就会减少。那洗脑的功能效率就变差。所以你看脑脊髓液的洗脑效应变差，认知功能障碍跟失智都可能会发生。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提醒大家
要去，如果有这个类似的问题，尤其呼吸中止症要去做治疗的关系，否则的话，失智这很可怕。那缺氧的话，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对，绝对的，因为缺氧心脏会有负担嘛。那基本上很多人一开始其实是尿量会增加，所以很多人说半夜会醒来，然后需要起来上厕所。对，夜尿增多，其实一定要特别注意是不是睡着之后缺氧，然后导致心脏的负担。哦，真的？对，那这时候体内的抗利尿激素分泌会不够，尿量就会增加。是因为我们一直中断睡眠，所以抗利尿激素就没有办法好好分泌。对。那这时候就要注意，它是一个警讯。那如果说长期没有治疗，发生心血管疾病的死亡率会高2.6倍。那中风风险高3倍。还有这个糖尿病，还有一些内分泌的疾病的，会高4到6倍以上。好，所以是全身性的影响。白天的话，大家知道一定会昏昏欲睡，很疲惫嘛，那血压会升高啊，甚至有一些口干舌燥，而且因为情绪不好，没有办法专心，那这对于身体各方面影响都很大。夜晚其实最主要就是那个鼾声，我觉得这是大家可以去判别的哦。还有刚提到的夜间频尿，不只是肾脏方面的问题，或许是因为呼吸中止症造成的。那当然，西医有西医的做法，不管是戴氧压呼吸器，或者甚至有的是要进行手术。那会不会有人来找中医啊？有，还蛮多的。所以我们大概会从2个方面，一个是强化这个颞颌关节，所以我们会从这个颞颌关节这边有一个下关穴，就是在我们的耳朵前面1寸这个地方，然后我们可以一边这样子按摩，一边按摩，而且我们可以把嘴巴打开。是那个嘴巴打开会有一个骨头凸起来，我们还可以检查有没有这个下巴脱臼的一些不平衡的一个问题。所以按的地方是这个骨头那个地方，还是骨头下面？地方，所以我们一边按的时候，它是骨头下面那个凹窝，可是我们嘴巴打开的时候。那个下颌骨会这样子往前移，所以骨头会凸起来。所以我们可以一边按摩的时候呢，一边把嘴巴慢慢打开，然后慢慢合起来，去强化这个叫颞颌关节。然后这个颞颌关节又开始治疗这个颞颌关节综合症。常常有人这个颞颌关节这个下巴好像常常会酸痛，因为压力来它就会酸痛，所以它还可以治疗这个颞颌关节综合症，还可以强化这个颞颌关节。那另外一个我们就要强化这边的肌肉的一个力量。所以你刚刚提到说，除了找到位置之后要慢慢打开，然后边按再慢慢合起来，为什么？因为我们这边在运动的时候呢，这边的韧带呢，它也会可以强化它，可是不能太快，太快它会发炎，所以我们要慢，大概这样子哈。好像鱼哟。哦，慢慢。然后慢慢打开，然后你一边按摩一边慢慢打开。然后一边慢慢合起来，那这个又是治疗那个颞颌关节综合症的一个特效穴的地方。那第2个穴位是在这里。对，一个叫做上廉泉，刚好在我们的下巴跟脖子呢接触的地方，然后由下用我们的拇指的这个指腹由下往上按，这个叫上廉泉。这个上廉泉呢，就是帮助这边的一个吞咽反射，还有这个悬雍垂这边的力量，所以它比较不会退化。特别是在中风的病人，我们也常常用这个穴位去针灸它。可是我们一般人没有办法针灸的时候，我们在家里就直接由这个拇指由下往上，然后按到这个凹窝，中间有一个凹窝，用柔按的方式。柔按的方式，然后去帮助这边的肌肉的一个反射。小抠，你按对了吗？应该是要在这个位置。对，由下往上按，对，由下往上按。下巴的地方。那还有一个运动。对，还有一个我们舌头运动，我们国话称作叫飞龙在天引甘露。那我们去把舌头先把它吐出来，那舌头吐出来的时候，不要直接这样吐出来，那个舌系带会拉伤，所以我们要往下的吐出来，这样。不要直接吐出来，大家记得要往下这样吐出来，然后去拉到舌根的地方，然后再把它缩回去，尽量把它缩到这个舌根的地方。所以吐出来要吐得长啊，缩也要把它缩尽量缩回去。对。然后第2个呢，就是我们扫上面的牙龈的地方，左扫1次，右扫1次，这样3次，上下3次，然后下面的牙龈上下3次。我们小抠很认真在做。然后下面也要。扫下面的牙龈3次了以后，然后做一个吞咽的动作，然后吞咽的同时还要这边还要整个肌肉用力。我们吞咽下去以后，我们看小抠这边的肌肉它会整个这边的肌肉全部在用力。而且这边肌肉用力呢，还有一个强化这边的肌肉以外呢，其实你还可以预防，你到70岁都还不会有那种火鸡的脖子。太好了。
还可以美容就对了。对对，这边就比较不会有皱纹的产生。OK 还帮助这边肌肉的一个反射的力量。好，所以这个动作也可以常常做。赶快回来之后来看，哎，冬天哦，为什么比较难睡呢？像手脚冰冷，居然是难睡，大家认为的第1名。我们在生活当中可以怎么样改善？马上回来。想要有个专属的健康小助理在你身边吗？其实就在你的手机里哦。健康2.0的 APP App 你下载了没？现在凯云要来教大家用，因为里头有个 AI 小助理很厉害的，我来操作给大家看。大家进入这个页面之后啊，在哪里呢？很简单，因为就在最中间哦，这里有写个 AI 小助理，我们把它点进来。那它可以做些什么呢？你有任何的问题都可以来问他，比方我问他啦，头痛怎么办？你看哦，他就会回答我，还可以给我一些文章，告诉我到底头痛的时候该怎么办啦，饮食、运动等等的。所以呢，大家有任何的问题，比方说早餐怎么吃啦，家人哪里不舒服怎么办，你都可以利用健康2.0 App 的 AI 小助理来询问。所以赶快扫描这个 QR code 吧，扫描之后呢，就可以下载，而且可以把小助理就带在你的身边，照顾你的健康喽。在台湾呢，有390万人有这个睡眠困扰，等于每5个人当中就有1个。而且最麻烦的是，冬天大家都觉得特别不好睡耶。日本还做了一个调查，对，日本网络调查呢，他就从500名30到50岁的男女呢，就是去做了那个调查，然后调查报告说，冬天呢为什么会这么难睡的困扰呢？其实第一个就手脚拎滴滴，嘿啦，拎滴滴啦。然后第二个呢，就会半夜冷醒，这件事情其实也很常发生。再来呢，就是早上难起床，像我自己也是，所以我闹钟可能都要调5个阶段。哇塞！就是比如说我8点起来，我大概7点先一个，7点10分一个，7点20分一个，就是慢慢的接近，然后就要很密集的抱，我都会醒不来。对，那你会不会这样卡丘连滴滴啊，然后跟老公抢这个棉被啊？对，因为其实我自己本来就是那种拎 day 的体质啦，所以呢，我之前是住在山上，那你知道山上呢，到了冬天呢，是真的很冷。通常我都四肢是温暖哦，四肢是冰冷的，然后躯干是温暖的，所以常常呢，你会半夜的时候你在睡觉的时候根本没办法入睡，因为你脚已经冰到你有点失温。后来呢，我自己就发明了，我觉得就是去洗个热水澡，然后马上躺到被窝里，对，或者是我会先把猫呢抓来暖被。就是先把它暖，你要把它先暖好，然后呢，我就是自己在穿毛袜，你知道，这样比较好入睡。然后有时候会用暖包，但是暖包比较危险，有时候你会烫伤，对。然后再来，因为结婚之后我就跟老公睡，那老公呢就发现他会跟我抢被子，所以呢我也会毛起来跟他抢。但是呢，有时候真的很冷的时候，因为我就觉得我老公体温蛮高的，我就把他当一个大暖炉，我就会把手脚都放在他身上，对，就会比较好入睡。但除了我之外，其实演艺圈有很多的艺人朋友都是，像 Billy 姐啊，她长期就是会有一些睡不好的状态。应该你看哦，她平常都这样，我想冬天应该会更严重。对，她就有分享说啊，她平常都会追剧，追到3、4点才睡觉，因为她就是睡不着，就永远在处于亢奋状态。对，因为 Billy 姐就是很活泼、很可爱啊，你看，就是所以她就永远在兴奋状态。所以她也在想说，是不是因为她的工作颠倒，才让她变成夜猫子这样子？然后还有伟明哥也是，他有分享说，他从小到大呢，每天只睡2到4个小时。天哪，我觉得太不可思议了，这样子还可以长高也很难，因为通常没有好好睡觉，怎么可能可以长得那么高？而且他一直强调他从小到大都这样。对，他说习惯了。来，我想问江医师哦，为什么冬天啊，大家会卡丘连叽叽，然后比较难睡好？对，一般来讲就是说，因为睡觉的这个进行呢，是需要让核心体温慢慢下降。核心体温？对。那如果说核心体温白天跟晚上都是同样的温度的话，其实就没有那个睡觉的感觉。那所以，但是正常人呢，其实核心体温一般是在一天当中它会有变化的。大部分是在傍晚4、5点的时候，它体温是最高的时候。然后在凌晨3、4点、4、5点的时候，它体温是最低的时候。就是这一张图这里，傍晚的时候，可能这边7点、5点左右是比较高，37度多，然后慢慢下降，然后下降到差不多9点、10点的时候，或者是11点的人就会开始想睡觉。所以，大家怕冷的人在这一段时间就更冷了。基本上有可能，因为它核心体温要上升，它必须要散热。是。那散热的时候，它其实热量它会从这个周边比如说手跟脚必须要散出去。那很多人就是说刚刚有提到
这个手脚冰冷会不好睡嘛。对啊，那这时候其实如果说我们能够戴个手套啊，穿个袜子，或者说把被窝把它这个手脚都盖住，那这时候呢，手脚回温之后，它血管会舒张，这时候身体中枢的热量就可以把它带到周边，那这时候核心体温就有机会可以下降。好，所以这里也有一个研究，穿袜子助眠，让脚变得比较暖和。然后大脑觉得呢，身体的体温升高了，血液从身体的核心导到末梢，就可以平衡你的体温，就不会因为手脚太冷，然后就觉得好像怎么盖都盖不暖，而有那种睡不好的感觉。所以以睡眠医学来讲，确实冬天跟其他季节比起来，比较容易有睡眠障碍。的确，第一个我们刚刚开始说提到冬天比较容易会有鼻过敏或鼻塞的症状嘛，那这是比较容易影响呼吸中止。那如果说现在讲到的核心体温，它如果说周边跟那个中枢的体温相差的变动太大，其实也会影响到生理时钟的运作。也就是说，不只是有时候难入睡，甚至会有浅眠多梦，或是早醒。那甚至有些人，刚刚小寇讲的会冷醒，这些其实都是中枢跟周边神经的这个平衡有问题。好，那吴医师，我们怎么让我们的核心体温比较增高？或者像小抠啊，他睡前去洗个热水澡，然后钻到被窝，是不是好方法？对，其实我们平常可以喝一种帮助我们身体血液循环比较好的，叫做温阳补气活血的这个药。比如说我们用这个当归啊、龙眼肉啊，还有红枣，这里面有补血还有温阳的作用。然后黄芪、党参是补气，然后丹参呢是从心脏里面的血液循环增加。所以平常血液循环如果很好的话，那很快的就让，比如说刚刚江医师讲的，让血管扩张，然后温度可以比较快，核心体温降低，所以平常就可以泡这个来喝，然后再配合走路。像我去走路的时候会跨大步的走路，而且手也会摆动，让血液循环可以供应到末梢。像今天早上我帮病人把脉，他还说我的手像暖炉一样，哇，冰冰的耶！你的还是我还是冰的耶！对，我的手真的很温暖，好温暖哦。对。然后另外一个呢，我们其实史丹佛大学跟这个日本睡眠中心，他们还做一个研究，就是要把核心体温快速的降低的话，它就是在睡前可以泡脚。那这是我们古时候就用的一个很好的方法，所以我们大概在睡前1个小时的时候，我们用这个老姜，因为老姜可以帮助血液循环，它又可以温暖子宫跟温暖肠胃道，所以我们用老姜大概50克把它切片哈，然后大概50克到100克把它切一切，然后先煮一煮，放到那个泡脚桶里面去泡。然后因为这个薰衣草精油它本身又有安眠的作用，所以我们大概滴5滴的薰衣草精油到这个热水桶里面去，然后我们在睡前1个小时泡脚，大概泡15分钟，然后就可以把核心体温快速的降低，让病人快速的入眠。所以喝这个补气茶呢，跟这个泡脚都是一个很好的方法。补气茶是在晚上的时候喝吗？其实平常对，平常就可以喝了，但是反而不是睡前喝，会频尿又要起床。对，所以是平常白天的时候喝。那郭医师你自己有什么好方法吗？其实呢，我们怎么样让我们在睡眠的时候呢，快速的让核心的热量均匀的发散到我们的四肢，那达到降温的效果，这样就可以导入深睡，就跟刚才那个江医师跟吴医师说的意思是一样的。但是很多方式，包含说泡脚啦、穿袜子啊，这当然都可以。可是呢，它并没有办法整夜让我们得到这样的一个效果。因此呢，在现在呢，当然可能大家都有听过这几年最热门的黑科技叫石墨烯石墨烯呢是目前自然界已知导电导热速度最快的材质。那利用石墨烯的一个穿透的速率，它可以有效的帮我们身体的核心的温度，发散到我们的四肢，让我们不只是身体热热的，连四肢也会暖乎乎的。那石墨烯当然是很好，而且坊间有很多把它做成寝具，尤其是像我们的毯被。那有了石墨烯织就的毯被的话，的确是可以有效的帮助我们的那个血流量、血流速、血氧量，包含说我们的四肢。比如说我们躺着的时候，只要覆盖得到的地方，我们的循环会改善。但是呢，现在又有在一个更新的一个科技的一个做法，就是把蚕丝，我们过去都会觉得说，这个蚕丝被很贵，为什么？我那个一床蚕丝被可能可以买10床的那种厚的棉被。那蚕丝的特色呢，它第一个，它本身来讲，它亲肤，因为它是有机动物性的材质；第二个，它的延展性很高，可能大家不知道，一颗蚕丝经过适当的延展，可以延展到8公里到12公里之长。哇！因此它的亲肤性跟舒适性会比原先单有石墨烯来得更好。那现在的一个
纺织科技把20%的这个蚕丝跟80%的石墨烯结合在一起之后呢，蚕丝可以说是织品纺织之后，然后呢石墨烯是超导之王。那王跟后加在一起，强强相配，就好像我们车子开了双涡轮，或者跑起来超跑可以跑300-400公里。那当这样的状况之下呢，原先石墨烯可以发挥的一个超导的一个效果，让我们身体均匀导热，而且呢，它可以跟人体的共振产生在实验室数据可以深达12公分以下远红外线的一个发射率。那这样呢，可以让我们的身体包含说细微的血管，比如说本来是应该要先泡脚啊，本来是应该穿袜子啊，现在就不用了，因为为什么？当我们在覆盖在石墨烯的这个材质，再加上蚕丝的一个亲肤的特色以后，它让你整个睡眠过程之中有点就是让我们的温度调整到适当的温度。尤其是它的那个亲肤的特色呢，它对于像女性朋友，还有小宝宝、小 baby，那或者是老人家，因为老人家年纪渐长了以后，皮肤会怎么样？慢慢的萎缩，皮脂腺也慢慢的分泌的效果变差，所以有很多老人家在睡觉之前都要擦一大堆的乳液。那其实呢，当我们有那个亲肤透气的一个石墨烯，再配合这个我们的那个蚕丝合在一起以后形成的那个科技蚕丝膜，这样加在一起，其实盖着它整夜不但睡得舒服。睡得安心，而且会睡得更健康。郭医师，但是还有一个问题哦，因为睡的时候很温暖，但是你知道起来上厕所，那一刻真的好冷哦，也因为那样子，所以很容易发生一些心肌梗塞或其他意外。没错。那因为我们一般的棉被，比如说盖那种像阿嬷的棉被，那很厚那种，对，它又厚又重，盖了不舒服之外，它没有办法达到让我们周边循环保暖的效果。那蚕丝石墨烯它有一个特色，就是它会形成一个360度的一个蚕丝科技蚕丝膜，然后它会把空气留一层空气，好像保鲜膜一样盖在我们身体外面。那一方面隔绝室外，就是体外的冷空气；一方面保留住身体的体温。所以，当你比如说有起来上厕所，我们很多长辈都讲起来上厕所，然后到厕所砰的一声挂肚，清晨就偶一就送急诊去了。那当你有这个科技那个蚕丝膜保留的这个暖度，那你可以暂时的大概10到20分钟，你的手脚都还是暖的。那你去上厕所，就算你起来喝杯水啦，就算忘了披个睡袍、披个睡衣，都不至于让你的那个温度下降得太快。因为这个急剧的温度下降，最怕是怎么样？如果有一些游离的血栓，万一不小心它是跑到脑部，可能就会引起瘫痪、中风；跑到心脏、心肌梗塞；跑到眼睛，有可能就会造成那种小中风，眼睛会看不到。这个都是我们很怕在秋冬发生的一些问题，尤其是中老年人更要小心。夜间呢，有一个适当的一个寝具，尤其是让我们可以睡眠的时候维持适当的循环，跟我们的良好的体温，对于隔天的精神跟我们长期的身体健康是很有帮助的。好，小郭已经笑得很舒服，非常开心了。对，因为其实我觉得我在盖的时候，我觉得这个被子啊，它非常的轻，所以呢，它不会有像比较传统那个厚重感。厚重，因为它必须要够厚，才要达到那个保温的效果。而且刚才郭医师这样讲，我就感受到，其实它的温度蛮快就可以保温起来，不会就是可能还要等个10几20分钟，就盖起来是非常的亲肤又舒服。好，所以也让大家参考。那么现在我们邀请到雷神主厨带来这一道让我们自带暖炉的好料理。这道料理是新香松满猪哈。我们今天用松满猪呢，跟各种的那种新香料要下去把它炒制而成了。首先呢，在锅子的部分呢，我们先微微把它加热之后呢，放点白芝麻油。好，把白芝麻油放进去之后啊，接下来我要放老姜。姜片把它放进去在锅子里面呢，让它停留一下，把香味呢把它炒出来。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把这个姜片放进去之后啊，在加热的同时去搅拌它。我发现你好多新香料哦，对，有姜，然后葱白、葱绿，对，辣椒、蒜头，对，姜黄跟胡椒，对。然后其实这一锅煮起来呢，也不会想象的五味杂陈呐。其实它的香味每一种香料的层次感是比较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吃起来会非常好吃好，那接下来把它放进去之后呢，蒜头整颗整颗呢不切把它放进去，接下来葱白。一样的把它放进去，就把它做一个炒香的动作好，一样的，我们稍微呢去把它炒到那个姜片呢有一点点的有一点的皱褶感
出来了。小扣喜欢吃麻油的料超理，喜欢的，而且好香哦，我身体已经暖了，雷师已经傅。暖了光用闻的就暖了吗？是是是好，吴医师，像这些辛香料对于身体的发热有什么帮助？对，因为像老姜跟这个辣椒，它主要是温暖我们的身体。我们刚刚讲老姜还有温暖子宫跟温暖肠胃的作用，它可以帮助血液循环。那这个葱白跟胡椒，这个胡椒呢，我们在中医里面常常用它来发汗，所以它可以治疗一些感冒。比如说我们感冒的时候不流汗的时候，发高烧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用这个葱白跟这个胡椒，所以这个都是帮助我们温暖身体的。那这个姜黄跟这个蒜呢，本身还有防癌抗癌的作用，尤其是姜黄，大家知道它可以预防老年痴呆。还可以消除这个肝脏发炎，而且很好的抗氧化剂，所以这6味呢，等于是活血化瘀的一个非常好的中药。你刚刚讲到说姜白跟胡椒，葱白跟胡椒，对，那个是平常生活上用，还是说以中医来讲，它是真的有变成药，有入药啊？对对对，所以我们在感冒的时候，发高烧不流汗的时候，我们就会用一些葱白，然后跟一些中药混合在一起，让它吃了去发汗，然后让体温给降下来，这样子。哦 OK。好，我现在呢把那个松板猪呢跟木耳呢放进去之后呢，然后把酱油呢跟盐巴呢放下去呢，就做一个翻炒的一个动作啊。好，那在炒的同时啊，我们要去把这个猪肉部分，因为我们刚才那木耳部分，我用水去给它发泡，会带一点水。那水汽的部分呢，是要去把它收干。那这样子的状况来讲的话，其实第一个有助于我们的这一个肉的部分的熟成。好，那第二个，其实我们一般来讲松板肉，我们如果用快火油下去炒呢，会显硬。哦。所以放一点水下去呢，自己比较正确哈。哦，所以就秘诀就是要有一点水汽，对，比较水汽。对。那我们现在把辣椒放进去之后呢，一样的在锅子的部分呢，让它稍微停留一下哈，一样把它翻到我们这个整个锅子下面哦，让它把味道呢、辣味呢把它煮出来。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把姜黄放进去。大量姜黄放进去之后呢，把它呢颜色呢给调出来。对，一样把它炒到有点像什么呢？咖喱猪的那种颜色。把它金黄色的。是。那我们现在呢，把这个姜黄的味道呢收进去这个整个肉里面，然后完全上色，把所有食材完全上色。哇，好漂亮哦！是，把它完全上色之后呢，先把这个水分呢收干。先把它收干哦，因为我现在米酒还没有放，因为酒香的部分呢，我们现在还没有开始。所以酒香的部分呢，我们是把它留到最后。接下来呢，你有没有发现呢？我们黑胡椒跟青葱都没有放，因为我们这是要保绿，保绿的颜色哈。所以我们现在呢，这没有政治意涵哦。没有啦。我们健康2.0没有讲政治哦。我们现在把那个米酒呢放进去呢，就把它做一个炒香的一个动作。那现在还要再收汁吗？对，要把它做一下收汁的一个动作。好，把它收一下之后呢，我们现在就把这个黑胡椒的部分呢放进去。哇，松板猪很多人喜欢那个口感，原来今天才知道说，哎，要炒它好吃，就是有一点水汽。是，把水汽把它放进去。接下来我们要把青葱的部分呢把它放进去。那稍微呢让这个酒气的部分呢挥发一下呢。有闻到酒香。对，把它挥发一下呢，那拌炒。其实这道菜呢，这样拌炒完之后呢，盛盘呢就完成了。推荐这道辛香松板肉给你，鲜嫩脆口的松板肉，搭配上多重调料一同料理，辛香开胃，美味入口，帮你促进血液循环哦。广告之后来看，冬天呢，睡眠障碍很多，因为日照比较短的关系，而且冬天室内空气冷，还容易造成心肌梗塞等等问题。马上回来。睡觉的时候要注意的事情真的太多了。这2天让大家震惊的消息，他是卫福部的口腔司司长，56岁而已。你看他也瘦瘦的，睡梦当中就走了。对，其实才发生前不久的事情嘛，就是11月19号的时候，他凌晨被他自己的妻子发现呢，他怎么身体冷冰冰，而且呢完全没有心跳。后来他女儿发现的时候，立即实施了 CPR， 然后及时就是救护人员呢来抢救呢，还是宣告不治。然后因为据悉就是说，在想说，赖向华就是
他之前的身体状况其实也是非常健康的，然后也没什么慢性疾病，疑似呢可能就是因为天气太冷，所以急性的心肌梗塞。对，然后除了就是我们的健康司长之外呢，韩国艺人呢就是 IU， 他自己也有分享说，他其实20岁的时候，他其实在睡眠上面就一直有障碍。那当然他有去医院做检查，医生说他是不是对睡觉这件事情一直有警惕，然后他想说他也没有在警惕什么，后来他就慢慢的回想说，哎，是好像有所就是真的就是可能因为突如其来的爆红，所以让他导致他的自己的压力比较大，所以他随时随地呢就想说，哎，不能睡太熟。但是他会有自己又有在讲说，他其实他发现他的睡眠是3天为一个周期，就是3天嘛，其中1天会睡得特别好，2天就会睡不好。对，然后尤其到了冬天的时候，就是睡得更不好。然后呢，他也听很多人的建议说，可能去运动啊，晒晒太阳。但是他还是发现说，还是没有办法好好入睡，所以睡眠这件事情一直是他的障碍。那我听了 IU 这样讲，其实我自己也觉得，我可能因为大家认识小扣之后，我开始自己也会有一些生活上面的压力，导致呢，我有时候也没办法好好入睡。然后再来呢，就是有时候要出外景，尤其是天气冷的时候，你天气冷本来就很难入睡，再加上你很怕睡过头，所以就我自己就会非常非常的浅眠，就是大概只睡1-2个小时。好，那工作完回来之后呢，又开始很大声的打呼，就这样恶性循环。然后我自己妈妈打呼也代表你睡不好，对，就是睡不好。然后因为我自己的妈妈其实也是长期有失眠的障碍，所以我妈妈都吃安眠药入睡，其实真的很不好。但是如果她不吃，又没办法好好睡觉。OK， 对，好，郭医师，其实在这个时候，很多失眠人更害怕了。当然是啊，哈，因为在秋冬的话，如果睡眠再睡得不好，那个血压都一定会不断的那种失控。好，那一定要小心，我们人体最适当的一个睡眠的温度应该是18到23度。那根据这个国外的这个资料的一个统计，如果我们室温低于18度，每低1度，你心肌梗塞发生的机会会多提高2%到4%。哇！哦，那你如果多2度、多3度、多5度，那怎么办？所以这个状况呢，一定要非常非常注意。这也就是为什么像我们那个司长会这样不幸的这样过世，因为第一就是因为冬天的时候我们呼吸的时候会吸入比较冷的空气，冷的空气经过那个气管到肺部，那会影响到我们的冠状动脉，所以容易造成心肌梗塞。好，那或者说心脏缺氧，甚至造成猝死。是。那第二个呢，就是说在夜间的时候呢，休息的时候，如果室温比较低，你的血压会不断的往上升。它的原因是因为肾上腺素。因为我们夜间要维持身体的适当的体温，它必须要肾上腺素要多分泌。那一多分泌了以后呢，你的血压、你的脉搏会跟着要高起来。但是你在睡觉，你不知道，他不知道，所以在夜间清晨，尤其是温度下降的时候，每低1度2度，你的血压那个毫米汞柱可能会多8到10，但是所以很多长辈一早起来量血压会觉得，哎呦奇怪，他明明都有在吃血压药，怎么一早起来会量150、160，就是这个道理啊。好，另外呢，就是猝死的机会提高之外，还有的回流回扣，就是血液会变得比较容易浓稠。为什么会浓稠呢？首先冬天大概淋滚水意愿比较少，因为比较不会口渴。水喝的少，在秋冬都会吃什么姜母鸭、羊肉炉，就是吃一些高热量比较热量比较高的东西。那身体呢，血液里面呢，那个血管的选择素会上升，选择素上升会诱导血栓素上升。血栓素在干什么？让你身体容易形成血栓。那这个血栓呢，如果在身体里面游动，刚才提到过，有些它跑到眼睛、跑到脑部、跑到心脏，都有可能会造成一些很遗憾的一个结果。那另外当然就是刚才江医师有提到，因为睡眠比较不好，那秋冬睡眠不好，所以因此会造成三高的不稳定。所以呢，我们在秋冬一定要非常非常小心，一定要睡得好、睡得饱，避免各种的健康问题跟猝死的危机。好，我不知道大家在家里头换被子了没？因为这一次的这个冷气团一下子气温就降到大概13度左右，如果10度以下就叫寒流啦。但是我们你记得吧？之前秋老虎热到30几度，然后后来马上哇，溜滑梯降下来，没有换被子的可能就会产生这些问题，所以那个司长就在睡梦当中离开了，而且冬天原本就比较难以入睡，然后又会造成失眠的问题，这还跟我们的太阳光有关。绝对，其实我们在我们内湖科学园区这边有很多高科技业嘛。那其实最近有一位是一个上市公司的董事长特助，他其实是非常优秀的资优生，26岁台大硕士毕业就到一个上市公司担任董事长特助，非常厉害。那他现在28岁，但是他发现他睡眠越来越不好。
好，慢慢的不好入睡，然后接下来就开始浅眠，然后最近又开始早醒，那天还没亮就醒来，好，那所以基本上后来看诊，我们就问诊的时候也问到他说，哎，你最近有没有运动或晒太阳的机会？他说，哇，他整天暗无天日啊，因为起床的时候天还没亮，对，然后就上班了，上班就没有太阳，结果下班的时候都天黑了，哦，对，所以这种状况呢，其实在医学上啊，有一个在冬天特有的疾病，就是叫做季节性情感障碍。哦，叫做 seasonal affective disease 或者 disorder， 叫 SAD， 就是很难过的意思 ，sad。哎，但是这个冬天其实就是说很多人他会睡不好，其实是因为这个阳光啊照射不够，然后呢脑袋里面的这个我们的叫做血清素分泌就会减少，然后呢褪黑激素相对也会不够。哦，那这个部分是内分泌的部分。那另外，因为我们大脑的生理时钟其实是受到太阳的阳光的这个日夜节律的一个，我们叫阳光教育嘛。好，之前有讲过。那如果说刚刚讲到这个26岁的一个非常优秀的一个秘书啊，他都暗无天日的时候，其实睡眠铁定会不好。所以阳光原来跟我们的褪黑激素这么有关，褪黑激素又会影响到我们的生理时钟跟睡眠。所以冬天的时候，如果出太阳，哎，记得出去晒晒太阳哦。如果真的有时候阴阴的就没办法，如果都是阴天无意识，不要弄。所以我们就用中医的针灸的方式来帮助。所以一般我们会常用，比如说我们这个印堂穴呢，就是主心神的地方，两个眉毛中间的印堂穴。所以我们平常可以按摩，或是你睡觉的时候用一个薄荷插在这个地方，但是要小心不要插到眼睛呐。哎，对。那另外一个就是很重要的，我们借小扣的这个耳后，我们耳垂后面这边有一个翳风穴，然后这个头发这个地方有一个风池穴。那我想观众朋友记这个太困难了，因为这边有安眠衣、安眠乐、翳鸣、翳风、风池，有5个穴位，都是安眠的作用。然后呢，台大动物系的院长呢，曾经做一个解剖，他发现这边呢，其实连小鼠老鼠扎针呢都可以睡觉，因为这边布满了迷走神经呐。真的耳朵后面？对对对，所以我们从这个耳垂后面，大家水平的就拉到头发这个地方呢，有5个穴位，那布满了迷走神经，所以它可以帮助这个褪黑激素的分泌。所以我们在睡前的时候可以按摩这一区，或是一样用个薄荷插下去。那但是呢，我们也发现有少许人不喜欢薄荷，那你可以改用像我们刚刚讲的薰衣草，就把它插在这一个地方，然后做按摩，然后慢慢的配合深呼吸，这样就很快的可以进入睡眠状态。好，那你那5个穴位是一个点一个点按，还是怎么样按？我们就是这样子，好，一整排这样子。一整排。我们放手这样一整排这样子揉按它。很简单呢。对，一整排这样揉按它。从耳垂后面水平的到这个风池穴头发的地方，这样一整排的去揉按它，它就有很好的帮助睡眠的一个效果。好，所以大家在睡前可以按按看，尤其是如果白天呢，尽量有太阳的时候多出去活动，多运动一下，对于大家晚上的睡眠，尤其冬天也是有帮助的。广告之后来看，这是东西方联手设计的助眠料理，而且听这名字就很厉害哦，月见干贝炖饭，是不是想吃？感觉好好吃哦。好，马上回来。增加色氨酸的好眠料理，这一道是我们今天要做这一道呢是月见干贝炖饭。哇，那其实呢我们就用糙米饭下去做了。其实我很喜欢糙米饭呢跟黄豆搭在一起，下去做炖饭呢非常适合。为什么？因为它的口感呢会有一点偏硬的口感，然后加上我们那个等一下我们要用药膳高汤下去炖起来的那种口感呢是恰到好处啊。所以我们现在开始慢慢来做哈。首先一样呢，在锅子的部分呢。我放上了一些芝麻油，好，放上一些芝麻油之后呢，我要先炒2样东西，一个叫南瓜，一个叫红萝卜。红萝卜我稍微把它磕一下花哈，因为等一下我们要稍微去做一下那个造型。你这2个都先烫过了，一定要先穿烫过，就是不要让它去互相咬色啦，做起来会比较干净一点。OK， 我们现在把它放进去之后呢，这时候呢小火不用太大，因为不是在爆炒哈，所以我把这个火的部分呢调到比较小一点。它小一点之后呢，听到这种吱吱作响的声音呢，油跟水呢充分混合那种声音之后，把香味呢、香气，吃进去这一个红萝卜跟南瓜里面之后呢，接下来呢，我要开始先放什么？然后我要放的是就要放黄豆饭了。
黄豆饭把它放进去。记得一件事，你要做炖饭，要做黄豆饭之前呢，你不要跟煮白米一样，一杯水一杯米。应该要怎么样？水会比较少一点，大概用7分满就可以了，7分就可以了哈。因为意大利的 risotto 炖饭对基本上他们是用生米去煮的，然后也会中间有一点米心。所以我刚才想说，哇，那已经煮好的黄豆饭，然后现在又放进去。可能修糯哦，原来对，这个水是7分满就好了。修糯的话就变干麦了。好 ，OK， 好，知道哈。所以呢，我们现在从意大利式变成阿嬷式，对，阿嬷式的，对。好，把它放进去之后呢，我们稍微呢把这个米饭呢摊开，那稍微呢把这个油的部分呢吃到这个米饭里面，好，它会很迅速的呢把这个油呢吸进去。那另外呢，我们现在开始转小火哦，转小火，但是要记得一件事，我们在翻炒的过程啊。一定要先像炒饭一样，把这所有的米呢都给松开。对，那接下来我们要用那个吴医师帮我配的这个中药材的部分哦，这个有川穹哦、黄芪呢、当归、党参，还有酸枣仁。哎呀，就奇怪，这用的意大利式的根本喝加。我跟你讲，非常好吃。你有吃过？我吃过，哦，非常好吃。然后加一点鸡骨头下去哦。开始呢，把这个汤汁的部分呢放进去，好。吴医师，你为什么会设计这个酸枣仁啊等等的这些药材呢？对，因为这个黄芪党参它有补气的作用，那酸枣仁跟川穹还有这个当归本身就有很好的安神作用，特别里面又有一个鸡蛋。其实鸡蛋在古人里面有一个很有名的安神的一个方，叫做黄连阿胶鸡子黄。它有清心火的作用，也就是说，像现代人呢，用脑过度，然后你到晚上睡觉的时候，脑筋还一直在转的时候，你记得在平常的时候就要常常补充这个叫鸡子黄，鸡子黄就是鸡蛋的意思。所以我们这道料理里面再加一个鸡蛋，就可以帮助修复那个白天用脑过度的人，让他晚上睡得比较好一点。所以它不只是鸡蛋，在中药的药方里头是有出现过的，本来就有加鸡蛋这个东西的，所以它叫黄连阿胶鸡子黄这道方。其实吴医师蛮有趣的，他一直在推广蛋疗，就是一颗蛋其实就可以给我们很大的帮助啊。对，它的外壳、它的膜，还有它的蛋白跟蛋黄都有不同的一个疗效，所以它对一个人身体非常的好。OK，原来鸡蛋哦，现在蛋已经又恢复正常的价钱了，大家可以买了。不然今年真是蛋蛋的哀伤啊。对，好，我们现在呢要把干贝的部分放进去哦。那干贝呢，我们用生食级干贝，把它放进去之后呢，这干贝汁都不要浪费哦，它鲜味的来源哦来自这边哦。把它放进去之后呢，一样呢在锅子里面呢稍微去给它翻一下。所谓的炖饭呢，就是把这个米饭呢，所有米饭呢跟这个所有的高汤还有料呢配在一起之后呢。慢慢的去收汁而成，慢慢去把它炖煮而成。哦，你就给他想象呢，就是阿嬷在家里煮姜糜，煮到水分干掉，大概就是这个意思。火要这么大哦？你可以火大，你要火大火小都 OK。如果你肚子很饿的话，可以稍微开大一点。对，如果你肚子还不够饿呢？对，你可以慢慢的去给它煮。其实我觉得这就是雷师傅厉害的地方，因为呢，我们是先请吴医师开了助眠的这个药材嘛，就包括黄芪啊、酸枣仁等等的。对。然后我们要雷师傅来想啊，要做什么料理？一般我们可能又做药膳。对。雷师傅他就想到这个，哎，小朋友也喜欢吃的，小朋友睡得好才可以长得高嘛。对。好，那我们接下来呢要放一点燕麦，为什么要放燕麦呢？其实我们炖饭来讲呢有一点偏湿。好，那把燕麦放下去之后，中和它那种湿润感哦，其实呢，这味道会很棒，而且呢，燕麦有一个独特的香味呢，跟我们刚刚吴医师开给我们的这一个中药材的搭在一起，等下吃看看非常搭。好，我们现在一样的放进去之后呢，就要翻一下，迅速的让这个燕麦呢吸收到这个高汤里面。好，我们现在呢把关小火。关小火之后呢，白芝麻这一次不是撒在上面，是直接入菜里面呢，去把这个香味呢炒出来。对，白芝麻放进去之后呢，香味一样去给它做一个拌炒。拌炒之后呢，整个芝麻香味呢，跟燕麦的香味，还有所有炖饭的香味呢，结合在一起之后，我们总要不要起锅了哈？哇，我们这道月见干贝炖饭现在最经典的蛋黄，也就是月见的部分要放上来了。而且呢，雷师傅用了很多含有色氨酸的食材哦，包括他现在撒上的白芝麻等等，加上吴医师开的这个助眠的中药材，就可以在这一道当中大家吸收满满的色氨酸，让大家一夜好眠了。冬天真的特别容易失眠，特别不好睡，所以今天有一些好方法告诉大家。那有一些含有色氨酸的食材还有哪些呢？比较多的是乳制品，譬如说牛奶啦、cheese 啦，还有一些红肉啊，色氨酸含量是比较高的。
所以大家在睡前大概多久的时候可以比方喝个热牛奶？喝牛奶其实睡前喝小杯的，不要太多。但是白天其实可以多补充刚刚讲的一些红肉啦，或者是乳制品、cheese 这些。哦，了解，你不要等到要睡前的时候才来吃，或者是才来喝那些什么热牛奶，或者吃香蕉等等，那甲熊爸肠胃消化不好又不好睡了。所以呢，晚上可以吃这个，那白天呢多吃一些含有色氨酸的食物，再加上按摩，大家就可以好睡了。我们下次见，拜拜。大家好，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喜欢我们的影片呢，欢迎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另外很重要哦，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